你知道 Arduino 这个词有多浪漫吗？它来自意大利 Ivrea 小镇的一间酒吧 Badirrea Duino。几个工程师下班喝酒啊，一边干杯一边脑洞大开，结果就把世界上最红的开发版名字给决定了。反观我们台湾，既有台积电员工啊在星巴克聚会啊，聊一聊不是发明新晶片，是发明泄密案件。你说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就在一个是在酒吧聊创意，把点子变成开源革命；一个是在咖啡店聊机密，把前途变成新闻标题。